大家好，我是主持人仲希 BB， 多谢大家收看我的频道。今日我和大家分享的是七姊妹星人系列之冥想死亡的重要性 Part 2。 根据 Billy Meyer 资料，到底人类死后会发生什么事呢？如果大家喜欢我的频道，记得在影片下面按个订阅掣和关注我的频道，还有按埋个铃铛掣，一有新片的时候就会立即通知大家。看完条片记得点赞鼓励我做下一条片和分享出去，给更加多人学习。这个是未经授权的非官方翻译，而翻译只作参考，与原文有任何差异敬请原谅。七姊妹星人系列之冥想死亡的重要性 Part 2，作者 Billy Meyer。 无数人信奉的宗教教派，又或者虚假的哲学信奉，发过誓经常每日祈祷几次，但是通常都只是不加思索，毫无感情地重复。然而他们并没有对死亡进行冥想，因为这样对死亡毫无知觉。在不可以避免进入死亡生活之前，他们会感到恐惧和胆怯。因此这类的信徒就好像其他人一样，对死亡表现出恐惧和胆怯。当遇到不寻常的事情发生对他们不利的时机，他们就会疯狂。在这种情况之下，他们会变得坐立不安，担心自己的生命安全，异常的愤怒。他们会妒忌其他人已经学习到死亡的意识，不怕，不恐惧，同埋可以轻松咁处理整件事。人类信奉嘅只不过系就系咁样。当一切顺利、井然有序、阳光灿烂嘅时候，信徒就心满意足，充满咗喜悦同埋希望。但系当佢哋信奉受到危机等的挑战和考验的时候，人的信奉就会失效，无知、怀疑、不确定、恐惧、绝望的本性就会表露无遗。每日都有无数信奉宗教、教派、虚假哲学的人证明了这个是真理。事实上对他们来说，物质生活的事务比学习和遵守创造性的自然法则和戒律更为重要。而创造性的自然法则和戒律敦促了人类对死亡一切恐惧和胆怯都是虚无的。因为这样应该获得对死亡的知识、认识以及意识。然而很多信徒沉迷在物质、财富、名誉、地位，沉迷于追求一切可以想象得到的快乐和奢侈。他们不惜讲大话、讲坏话、诽谤他人、做坏事，以便按照自己的信奉，通过捐献衣服、鞋物、食物、用具和金钱给其他需要的人，来填补一切，从而减轻自己的罪恶感。然而对于恐惧和畏惧，他们不会关心自己的死亡。这个意味着他们没有办法形成到对死亡的认识，亦都没有办法知道死后会出现新的物质生活、新的意识和新的人格。
事实上，一个人如果不冥想死亡，不以任何方式思考死亡，不以这种方式关心任何的事情，这样他们自然就不会按照创造自然法则和戒律生活的人感到兴趣，亦都不会对死后的生活感到兴趣，因为死后会有一个具有新意识和新人格的新的人诞生。这些人很少又或者根本不尊重创造性的自然法则和戒律，以及所有创造性的精神价值，因为他们宁愿在自己的思想和情感世界里面被信奉的陈腔滥调、错误、混乱和不真实所欺骗。这些是伤害、痛苦、不友善、不和谐、不快乐、不自由、恶意、不光彩、仇恨、妒忌、不和平、报复，以及不有体面、讲大话，以及不和谐等这些根源，对于他们自己和他们的同类都会是这样。人类不关心自己的死活，是因为他们根本不想面对它，因此干脆将它从思想和情感中驱逐和遗忘，这样他们是主要将所有注意力转移向物质、财富、物品、虚荣、财产以及享乐等。然而这些做法的结果是人类无法培养和维持对他们自己和同伴的同情心，亦都无法在真正的爱、尊严、自由、和谐和和平中彼此相处。他们最关心的是永远只有自己的利益、利润，纯粹是个人的福祉，对金钱、奢侈品、享乐、衣物等和奢华的生活的需求。而真正的人性、人道、助人为乐以及对人类同胞普遍荣耀感，却陷入了冷漠的深渊。正因为这样，不计其数的人面对这些带来的一切的罪恶、邪恶、战争、妒忌、恐怖等各种的仇恨、破坏性和谋杀性的东西，完全漠不关心、麻木不仁、无动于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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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无动于衷。通常他们是全部反应的是讲几句表面上的遗憾的说话，为了安抚自己的良心，捐钱、捐物资，以奉行自己的责任。正因为这些人只要有机会又或者认为有必要，他们就毫不犹豫地将自己的虚假善良摆在首位，威胁、骚扰和欺骗他人。他们亦都会表现出这种的特质，认为自己在这一方面的思想、情感、行动、行为是有价值的，认为自己是非常能干、有效率、有生命力和杰出的人。然而所有这些不值得都是真实的，证明了一个事实，那些就是他们的远见非常之低。这里表明了他们的心胸并不宽阔，因此在态度上和性格上亦都不会宽广，不足以思考生和死有效性的真实性。他们是没有足够的远见，没有办法从所有必要的角度看生和死，没有办法对生进行冥想，
亦都冇办法对死亡进行冥想。正正因为咁，佢哋亦都冇办法理解同埋接受呢一样嘅事实，即系生命系冇随住死亡同埋死亡而终结。在另一个意识世界的死亡生活之后，很多具有新意识和新人格的新生命在这里等着他们。尽管这些新的生命在人类目前的存在中被隐藏起来，人类也都没有办法对他们的形成任何清晰的概念，但是他们却是现实的，透过精神形式重生，伴随着新的意识和新的人格诞生出来。为了理解这一点，有必要深入去研究真理之教、精神之教、生命之教，还有又或者是精神之教，学习对死亡的冥想以及其他有价值冥想的形式，并且终身实践。只有由此而产生认知、经验、知识和智慧，才能够理解从创造性自然法则和戒律中产生所有的事物，能够正确地生活，能够有尊严地面对死亡，能够接受死亡，认识到死亡是从一个当前的生命到另一个新的生命是不可以避免的中间站。当一个人思考生命的无常，从而亦都不可以避免这样思考死亡的时候，无论是单纯地从精神和情感上，定是透过冥想意识，这样某些区域就可以自动开始对所有精神、心灵事务、道路和目标产生兴趣。对于某一些人来说，当他们站在所爱的人又或者其他人的尸体前面深思后，这种兴趣亦都被唤醒，这个有助于一些人开始接受死亡并了解死亡真正的意义。在这些情况下，一个人又或者另外一个人可能会产生短暂理解的冲动，转向死亡的冥想。这一点极为重要，因为它是能够将人类注意力从所有瞬间、即时、即逝、短暂的思想、情感和物质形式的事物以及无意识的活动中吸取出来。重要的是要努力培养一种深刻的确定性，即是一个人现在的物质身体和意识块都具有非常大的潜力，必须要明智地加以利用，无论如何都不可以浪费。时间亦都不应该在潜能利用方面发挥作用，但是我们应该明白，在利用潜能方面，每一秒都是极为宝贵的。如果只是从潜能中提取精华，这样一切就会浪费了。并且在意识中产生犹如被喂食危险毒物的效果，因此必须以最佳的方式利用物质和意识能量潜能，使到它产生了最佳的价值，使到人类理解和接受这一样的价值。要做到这一点，我们必须要与世俗保持距离，
咁样，当前失去物质嘅时候就唔会感到悲伤。相反，如果忽视咗对死亡嘅冥想，以及围绕死亡同埋思考嘅感觉，浪费咗生命非常宝贵嘅时光，我哋就会感到遗憾。以上的文章是 Billy Maya 在2012年1月13日在 Semiyachi Silver Star Center 所写的。总结内文，人死后会有一个具有新意识和新人格的新人诞生，但是人类沉迷在物质世界中，不关心自己的死活，因为他们根本不想面对，并且将所有的注意力转向物质。希望影片能够帮到大家。原文连结已经放在下方，大家可以自由点击网站阅读原文。在影片完结之前，多谢大家收看我的片。再提提大家，记得俾个点赞鼓励我。下次再见，拜拜。